你和妹妹跳像什么样子嘛？可以的，我跳一个就人家直播间的姐姐们会笑的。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跳舞了哈，姐姐们。敏敏肌可以用吗？小蔡，我问你，敏敏肌呀，敏敏肌呢可以用的啊，姐姐们。来跳舞了哈。哥哥姐姐们，叔叔阿姨们，我和妹妹跳一个再和你跳嘛。你不能和妹妹一起跳。我在你这弄了嘛，我几只手嘛。哎呀，来跳舞啦，把音乐调出来。接下来呢，我们两口子呢给咱们直播间的姐姐们带来舞蹈了哈。我上次3月8号，我之前38节我买的本来就是4瓶，我才用了2次。那第4瓶呢有是有，但是第4瓶呢是厂家给我的佣金，厂家给我的工资。这么多人都想要4瓶呀，800多个人。没有这么多单量，没有这么多单量的。那这样子吧，姐姐们，你们看这样行不行？今天呢，我就为了你们呢豁出去了，破一次例。但是你们要答应我，以后我卖3瓶的时候，你们大家也要来支持我，行不行？好不好？那小客服，你看我直播间这么多姐姐们都想要这个4瓶的，你帮我把我的佣金扣出来。今天我给他们再相当于给他们做一次38节的活动，给他们上一下这个4瓶的，你再给我上一点这个防晒霜嘛，小蔡，你这个直播间人气太高了，你就卖3瓶嘛，3瓶我给你上个300单，4瓶的真的上不了，4瓶的活动早就结束了。哎呦，怎么上不了嘛？你帮我把我的佣金扣出来。今天他们都是老粉丝来回购的，你就上点那个4瓶的嘛，4瓶的我给你上个50单，上了你赶紧下，拍到第51单就给你发3瓶了哈，那就是50单呀。那人家刚刚拍了3瓶80单了，怎么办嘛？你卖4瓶你都没有佣金的。哦，是哈，姐姐们，那就3瓶了嘛，3瓶的，人家那个厂家说愿意给我上那个300单，4瓶的话就只能上50单。小蔡，你快点上嘛，人家你给我们上点4瓶的。那这样子吧，50单就50单。你帮我把我的那个刚刚他们拍了那80个的姐姐们也全部给他们补发成4瓶的。姐姐有黄褐斑的，有妊娠斑的，脸上有斑斑点点多的姐姐们，你们就去用这个防晒霜，用了好用了，喜欢了，满意了，留下来用。如果你觉得用这个防晒霜，今天只需要79.9块给你们发4瓶，而且你们刚刚买了3瓶的每一位姐姐们都给你们补发成4瓶的，大家也不用退哈，姐姐们。没有佣金就没有佣金嘛，你都不挣钱，你还卖这个单价？他们是今天79.9块4瓶，你就上次卖过一次3月8号的时候，今天算下来才19块8毛钱一支啊！他们都是老粉丝，79.9块4支，哪里去买4瓶的嘛？都是老粉丝来回购啦，给人家4瓶有什么关系嘛？你今天就不挣钱而已，你之前卖人家的时候你也挣了钱的呀，对不对？你怎么老是想着这样子嘛？你这么一点你都不愿意吗？你怎么这么抠嘛？不要这么小气嘛，是不是？姐姐们，你们说对不对？我们刚刚拍了3瓶的，你也要给我们加1瓶哦，小蔡。今天只要你们所有在我们直播间拍下这个防晒霜的姐姐们，你们可以截个图，每个人收到货呢都是4瓶这个防晒霜哈。小蔡，你这个老公一点都不大气，太小气了。他这个人呢就是这个样子的，姐姐们。你看你上了这个视频了，谁不来拍嘛？现在都有37个人来回购了啊！有37个人都来回购了，有37个人来回购这个防晒霜啊！所以我给你说的，爱出者爱返，福往者福来。你不要这么小气，人家直播间的姐姐们都是看在眼里，记在心里面的。你这么小气的话，没有人是会喜欢你的。小蔡会不会脱妆嘛？你这个防晒霜，我也买了1单，你给我看一下会不会脱妆。来，姐姐们，我给你们看一下会不会脱妆哈。我们家的这个防晒霜呢，因为呢它是一款国家药品监督管理局特殊化妆品注册证的一款防晒霜，而且这里白纸红章盖了章的，专门给你们有斑的祛斑，没斑的美白，还可以防晒类的一款防晒霜。我知道你们家不缺防晒霜，你们家呢用过很多款防晒霜，但是姐姐们，这个呢是小蔡以前买的一款普通的防晒霜。你看这个防晒霜呢，用在我们这个皮肤上，用在我们这个脸上的话，你看它就是这样的，推都推不开，抹都抹不开的，是这种油性的防晒霜。但是你看我们家这个博兰梦的防晒霜它就不一样。小蔡，我可不可以买2单啊？我想买2单行不行？你少买一点嘛，姐姐，你买1单就行了嘛。今天呢79.9块4瓶，你不要买2单。你看你就直接这样1推2抹3吸收，留不留？留。而且呢，它这个是瞬间秒渗透、秒吸收的一款防晒霜，非常刚刚上了50单呀。啊，还有7单了。库存只有7单了，只有7单呐，这个防晒霜。
天呐，姐姐们，这个防晒霜你们没有拍的，抓紧手速去拍，只有7单呐！小黄车1号链接，刷新去拍。来，姐姐们，你们有夏天和我一样爱出油的，夏天和我一样爱出汗的姐姐们，来给你们看过来了啊！你看，这个防晒霜，它呢是防水的、防汗的。水珠都是清澈的，水珠都是透明的，一点不脱妆，一点不掉妆的一款防晒霜。你再看这边这个防晒霜，它就你看没，姐姐们，它就会脱妆掉妆，而且呢有白汤汤，非常非常。